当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就要降临，阿克知道给他的时间不多了，他现在必须要尽快找到一个地方藏身。为了避免身体被雪打湿，他躲在了一个岩石的缝隙处。阿克发现这雪里还掺杂着碎冰，这是一种很不好的预兆，他不能再继续向前走了。正当他在思考如何能躲避风雪时，他才发现这个巨石缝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掩体。他先将背包放到了岩洞中，然后阿克决定把这里改造成一个可以躲避暴风雪的临时庇护所。等雪停之后再继续出发。今年的冬天已经快结束了，如果你所在的地区还没下过雪，就在评论区里吱一声，我想看看哪个地区今年还没见过雪呢。他利用岩石在外部开始搭建墙体。阿克认为只要能让冷风吹不进来，里面就能保存温度。当墙体被搭建出来时，内部已经拥有了一个看起来比较封闭的空间，而紧接着他需要利用石头将门口处完成。现在他所在的位置属于避风处，巨大的岩石给他提供出一个完美的避风角落，而阿克所搭建的墙体又让庇护所变得更加封闭。但是想在这种天气下过夜，首先就要避免身体的失温，而睡袋和庇护所不能解决问题。现在的他需要收集柴火，想要度过今夜必须要有火源，接下来才是让庇护所能变温暖的关键。这根枯树足以支撑整个夜晚，他现在开始将柴火进行分割。他先将一些细树枝砍下来，这东西拥有着较细的纤维，更适合当作火种。当门口的篝火升起来之后，他感觉又看到了新的希望。由于庇护所处于避风处，而通过门口的篝火刚好可以把产生的热量吸引并导入屋内，让庇护所里面拥有了一丝暖意。简单的吃了一些食物补充体力，阿克就将油灯点燃，放进了屋内。现在外面虽然风雪交加，阿克却躲在岩石缝隙中，也感受到了温暖。外面熊熊燃烧的篝火通过入口处的缝隙，给屋内提供了非常大的热量，放在旁边的水壶都能通过热温被烧开。阿克躲在自己亲手搭建的庇护所里面，喝了一口热水。他并不知道这场风雪明天会不会结束，但是他现在拥有一个安全的庇护所，可以躲避风雪，并且他也准备出了足够的柴火。2天的路程让阿克已经很疲惫了，感受到暖意的他也躺了下去睡着了。而门口添足柴火的篝火将给他持续提供热量，直到天明。